近年工作重心放在内地的陈柏霖，因为疫情近一年主要都留在台湾，但就甚少公开露面。据知2020年柏霖都只是接拍了一部电影，不少粉丝都心想柏霖是不是挂住搞自己品牌，从此减产演出呢？不过影迷可以放心了，2021年首度开工的柏霖在出席品牌活动时就说新一年已经想好了计划，会放多些时间在电影，叫大家拭目以待啊。最近其实就是准备看一些新的剧本，然后今年应该会有两部电影在台湾拍，对，所以最近都在做前置作业这样。所以有可以大家看到什么？有，差不多暑假吧，暑假左右，对，希望大家期待。对，最近在因为大家都在讨论那个片名，对，因为我们想片名想了快很久了。对，所以都有跟制片、监制、导演一起在想，就是脑力激荡这样子，就是到底要叫什么片名这样子。对，那接下来你们的两个是有什么不一样的角色？从来没有拍过的，然后片一个是剧情片，一个是喜剧片，对，希望大家可以期待。今年将踏入38岁的柏霖和另一半陈庭轩已经拍拖8年，新一年的计划应该有考虑成家立室了吧。不过一讲到相关话题，柏霖就大耍太极，兼搬埋老友杨佑宁出来啊。今年呢，我觉得就是希望就是世界的那个病毒赶快消失嘛，然后大家才会更自在的可以旅游啊、工作啊，要不然其实限制很多。因为如果你现在要去外地工作的话，第一个有风险，然后第二个就是你隔离就需要花掉快一个月的时间，所以其实时间就会这样子被消耗掉了。对。那跟你同期的男明星大概很多都是结婚生小孩。这个没有，还没有，有的话就会。对，学幼幼了，我不知道啊。对，是有了之后才会工作。对对对，如果真的怎么样，对，要真的有宝宝的时候才会讲。我不知道。问到柏霖农历新年有咩活动，柏霖就话好想去旅行，不过因为疫情，今年决定到郊外露营，当系暂时止下旅游瘾啦。